每到农历新年，大家都会为了沾沾好运，搏命地在身上堆砌有金有红的喜庆颜色。与其重复一堆人有我有的拜年服装，不如将贺年的焦点重新布局，在五官面容上散发强劲气场。除了最大路的红唇妆，你亦都可以试下将红色用在眼妆范围入面的。先在眼线位置由深到浅均匀地扫上深红色的眼影，然后分别在眼头、下眼线和眉毛的位置添加金色的线条，点缀双眼。金色就象征财气，要在面上用金色，可以利用最近流行的眼线贴取代传统眼线笔，镜面的效果就更加闪亮吸睛啦。金色亦都可以改善面色噶，重点提亮 T 字位和颧骨的位置，散发象征好运的光泽神采。